大家好，有没有猜到我现在在哪一个地方？我现在在车城，然后车城这边有一个非常日式料理的店家，它叫陈食，然后今天就是来吃他们家的套餐。然后我今天点的套餐呢，稍等一下哦，我今天点的套餐是他们的天妇罗凉面，然后这边是凉面，然后日本人就是会有这种另外蘸酱的部分。然后你看他们的天妇罗有炸好几种蔬菜，好像对，好几种蔬菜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些就是开胃的沙拉跟果冻，然后还有一些菜。然后这一个呢，是豆腐汤。然后我非常喜欢这边，是因为它是日式建筑，然后你在这边真的可以闻到快木香啊。我选的地方是单，因为我今天一个人来吃，然后所以我选的地方是单人座，然后你还可以看看旁边的就是榻榻米啊，然后还有日式和风的位置都非常的漂亮，而且外面就是正外面就是那个车城火车站，这还蛮就是它的价格虽然就是非常我觉得蛮高的，因为它像我这个套餐这样子要420块，然后它就是饮料的部分就是折一半，然后他们这边低消是120块。如果你没有打算来这边吃餐，你可以吃一些喝一些饮料，我觉得会非常划算，因为这边感觉空间非常的舒服。好了，话不多说了，希望下次大家可以来这边吃吃看哦，就要跟大家说再见了，拜拜。